大家好呀，欢迎来看米虫。财阀会长与菜鸟实习生灵魂互换，向亲儿子复仇，拿下了对方隐藏多年的3000亿秘密资金。会议室里，江会长语出惊人，公开宣称自己也有资格竞争集团会长的位置。在成听到这番话，勃然大怒，当场掐住他的脖子，怒斥他不过是个实习生，竟敢觊觎会长宝座。面对在成的怒火，江会长立刻换上一副嬉皮笑脸的模样，谎称自己车祸撞坏了脑子，刚才那些话全是后遗症发作后的胡言乱语，这才暂时打消了在成的怀疑。与此同时，在京和在成把矛头转向了小吉，他们担心这个突然回国的妹妹也是冲着集团继承权来的，逼问她进入公司的真正目的。小吉只能装出一副单纯无害的模样，解释自己只是厌倦了国外生活，想回来陪妈妈，根本没有争夺公司的野心。可兄妹俩根本不信，甚至要求妹妹把名下的土地和大楼全部交出来，以证明自己没有觊觎集团的想法。小吉明知道这是赤裸裸的掠夺，却只能咬牙答应，直到签下转让协议，在京才允许他继续留在公司实习。委屈的小吉给妈妈打去电话，却始终没有把自己的遭遇说出口。江会长看着小女儿强忍泪水的模样，立刻猜到她一定被那对兄妹夺走了什么重要的东西。为了查清小女儿进入最盛的真实目的，江会长开始暗中观察她的一举一动。他发现小女儿表面上只是个普通实习生，实际上却一直在偷偷搜集情报。他利用送咖啡的机会记住高管们的谈话内容，请保洁阿姨吃汉堡套近火，从垃圾里寻找有价值的信息，甚至主动接近司机套取消息。看到这一切，江会长不由得对这个小女儿刮目相看。就在这时，他忽然想到自己也该有辆代步车，于是再次潜入会长办公室，从密室宝库里装了一大包金条和现金，准备离开。谁知刚出门就被小吉堵住。看到他手里的金条和现金，小吉当场怀疑他是小偷，甚至准备报警。江会长急忙解释，谎称这些东西都是会长授权自己拿的，会长室密码和保险箱的位置也是会长亲口告诉他的。为了让小吉相信自己，他甚至将矛头指向在京和在成，声称真正撞伤自己的凶手其实是那对兄妹，而江会长希望自己能够查明真相，守住集团。听到这里，小吉情绪激动，要求他立刻去警局说明情况。争执中，江会长却直接戳破了他的心思。他指出，小吉之所以回到韩国拼命表现，无非是想向父亲证明自己比哥哥姐姐更加优秀。既然他们共同的敌人都是在京和在成，那最好的办法就是联手合作。经过一番思考，小吉最终同意与他结成同盟。两人刚回到部门，就发现大家已经乱成一团。业务部迟迟不肯提供库存数据，导致工作全面停摆，同事们怨声载道。就在所有人束手无策的时候，江会长直接拨通业务部电话，毫不客气地警告对方，如果再不提供资料，他们的报告就只能留白，到时候后果自负。一个实习生竟然敢公开硬刚业务部，把整个部门都看傻了。部长更是被吓得不轻，生怕得罪业务部，连累整个资财组。可江会长却一针见血指出，资财组和业务部本来就是平级部门，却始终被压得抬不起头。问题根源就在于部长太过软弱。既然业务部不配合，他们完全可以绕过业务部，直接联系外包厂商获取库存数据。部长依旧不敢冒险，坚持让他去道歉。偏偏就在这时，业务部负责人冲进办公室，破口大骂，不仅羞辱资财组，更当众嘲讽部长无能。被羞辱到极点的部长终于爆发，当场把对方骂了出去。这件事彻底改变了部长的想法，他按照江会长的计划找到常务，希望推动库存调查。常务起初气得直接撕掉报告，认为他们疯了，竟然敢和在成掌控的业务部对着干。可江会长却冷静分析，如今最盛旗下的物产公司早已进入发展瓶颈期，业务能力已经不再是决定企业发展的唯一因素，管理能力的重要性正在迅速提升。如果业务部长期造假库存数据，那就已经不是部门问题，而是关系整个集团命运的重大弊案。更重要的是，那几家外包厂商实际上都和在成有关联，钱最终全流进了他的口袋。
如今代理会长是李专务，只要把问题彻底查清，李专务绝不会坐视不管。常务最终被彻底说服，当即下令全面调查业务部，并从宋专务开始逐个审查。压在心头许久的大石终于落下，部长走出办公室后当场虚脱，甚至直接晕了过去。就在调查全面展开的时候，江会长接到了照顾俊轩奶奶的看护电话。原来老人家执意跑来首尔找孙子，现在突然失踪，很可能去了汽车站。江会长原本不想理会这些麻烦，却被部长狠狠敲了一记脑袋，命令他立刻去找人。最终在小吉的陪同下，两人在车站顺利找到奶奶，并将她送进俊轩所在的医院接受检查。趁着这个机会，小吉也去探望了昏迷中的父亲。他并不知道躺在病床上的身体里早已不再是原来的灵魂。与此同时，江会长再次收买护士，要求对方随时汇报病房情况，并密切监视所有探视者，尤其是小吉。如果小吉来探病，不允许任何人阻拦。晚上，小吉终于回到了阔别15年的家。饭桌上，哥哥姐姐一家人其乐融融，而他的母亲却依旧像个佣人一样忙前忙后。在京和在城更是当着所有人的面羞辱他母亲，认为她不过是个管家出身，就算嫁给父亲也永远只是个下人。看到母亲这些年所受的委屈，小吉心如刀割，暗暗发誓一定要变得足够强大，再也不让母亲受人欺负。而另一边，在城也察觉到了危机，得知资财组开始调查业务部后，他立刻找到宋专务商量对策。宋专务建议尽快把海外账户里的资金转回国内，以免夜长梦多。在城认为有道理，于是把这件事全权交给了他。隔天，资财组强行进入供应商仓库核查库存，眼见事情败露，供应商第一时间将消息汇报给宋专务。得到消息后，宋专务偷偷前往罗会长家，而这一切都被江会长和小吉看在眼里。一路跟踪后，江会长终于确定宋专务根本不是在城的人，而是罗会长安插在他身边的卧底。罗会长真正的目标是借在城的手一步步吞掉整个最盛集团。为了粉碎这场阴谋，江会长决定先夺回那笔价值3000亿的秘密资金。宋专务原本准备带着资金向罗会长交差，却被江会长半路拦下。江会长告诉他，罗会长利用完他之后一定会杀人灭口，并要求他配合演一出戏。宋专务半信半疑的照做，把假的账户交给了罗会长。结果事情办完后，他果然发现罗会长给自己的现金里藏着定时炸弹。当汽车在远处轰然爆炸时，宋专务彻底相信了江会长的话。死里逃生的他终于交出了真正存放3000亿资金的秘密账户。江会长则兑现承诺，给了他一笔足够后半生衣食无忧的钱，让他带着家人远走高飞，再也不要回来。看着终于回到自己手中的3000亿资金，江会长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自从灵魂互换以来，他终于赢下了第一场真正意义上的胜利。本期结束，好了，今天到这里了，欢迎点赞留言，关注米虫的看剧和煲剧频道，每天定时打卡米虫，一整天嘴角小弯弯哟，拜拜。